敏感时刻，中共外交部官网出现瘫痪。中共外交部官网敏感时刻突然出现瘫痪，无法访问大纪元合成。华为首席财务官孟晚舟被加拿大扣押后，引起各方关注。12月8日，中共外交部网深夜发文，趁外交部副部长紧急召见加拿大驻华大使麦嘉莲，要求立即放人，威胁否则后果严重。第二上午，外交部官网就被发现出现瘫痪。北京日报的时政微信公号长安街知识9日一早用权威发布转发了中共外交部这二段话的短讯，趁12月8日中共外交部副部长乐玉成紧急召见加拿大驻华大使麦嘉莲，就加方拘押华为公司负责人提出严正交涉和强烈抗议。乐玉成指责加方严重侵犯中国公民的合法正当权益，还用三排比句于法不顾，于理不合，于情不容，认为性质极其恶劣，还用强烈敦促加方要求立即放人，甚至还威胁否则必将造成严重后果，加方要为此承担全部责任。时政微信公号长安街知识转发了中共外交部就华为负责人被抓的最新表态网路截图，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大陆新媒体微信公号牛弹琴一早称，外交部深夜发表的文章释放了三个强烈信号，是中国对加拿大行动了三信号，分别为中方很不满，强烈要求立即放人，不放人后果严重。该文还趁近来的外交部表态中比较罕见的用这样强烈情绪的表态。值得关注的是，当记者查找外交部原文时，发现当用谷歌查找中共外交部官网显示出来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外交部点击后，显示网络服务器出错 500internal server error 无法打开。在谷歌上的中共外交部官网当时点击时显示网络服务器出错无法打开。网络截图在谷歌上的中共外交部官网当点击时显示网络服务器出错无法打开。网络截图从中共外交部其他途径的连结点击，虽然进入中共外交部官网，在外交部首页的新闻栏目第一条就是外交部召见加拿大驻华大使就加方无理拘押华，但点击后显示网页出错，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中共外交部官网今天瘫痪，工作不稳定图为中共外交部官网首页网络截图，中共外交部官网出现瘫痪，目前仍工作不稳定。网络截图中共外交部官网出现瘫痪，官网上的文章点击无法打开。网络截图同时尝试点击首页外交部官网其他文章时，也一样发现无法打开。实际出于瘫痪跟谷歌上显示的中共外交部官网点击同样结果，无法打开页面。目前不得而知什么原因导致中共外交部官网瘫痪。一直到大陆下午五点半，中共外交部官网一度能打开具体文章，但随后再度出现瘫痪。当记者发稿时再度不能打开赞助商链接，赞助商链接。目前外交风云莫属华为 CFO 孟晚舟被抓事件国际聚焦，并且发生在中美贸易战暂时停战的敏感时刻。中共驻加使馆曾第一时间6日要求美加立刻恢复孟晚舟人身自由，表态坚决反对，强烈抗议，并称其为中国公民身份。哥伦比亚大学政治学博士王军涛当时就表示，中共一开始没搞清案情的情况下就由外交部发声，这是非常不适当的，美加携手做一件事情一定有他的道理。他同时也表示，美国并不是一定不会出错，但是美国即使出错也会有程序纠正。他进一步分析，如果一个美国公民在中国被抓，他首先要求见这个公民，如果中国说不方便，他会要求在旁边监听，在开始他是不会干预的，他只有在掌握确凿证据之后才会提出这种外交渠道的要求。加拿大法院12月7日开庭举行孟晚舟的保释听证会，美国司法部证实其被抓是因华为违规与伊朗交易，并且利用全球银行系统违法交易，
法庭当天未作出任何决定，将推迟到温哥华当地时间12月10日周一上午10点继续进行。华裔政论家陈破控在近期节目上也表示，华为不仅盗窃盗版，而且大搞间谍活动，并且利用美国技术涉及在天网工程、天眼工程中帮助公安部作恶。而澳大利亚人11月2日报道中也披露华为协助情报人员进行网络间谍活动，报道还说出于安全考虑，华为已经被禁止参与澳大利亚新的 5G 网络建设。